支撑，而且还是台湾第一家荣获日本、新加坡外销指定工厂，可以说是台湾之光。不过被行政院长苏贞昌强扣挺美猪的帽子，而业者在昨天深夜发声明稿澄清，而屏东县的消防局人员却是在二号的下午到了工厂检查，也引发外界的联想，难道是在查水表？根本就是皇家牛肉面的2.0版。不过屏东县政府回应，不要把正常的消防安全检查当作政治操作。身穿五成衣员工检查眉头猪只，为屏东的信工肉品，对于品质控管相当严格。员工要处理肉品时，不止双手要干净，更要穿着五成衣、戴口罩、消毒双手，检查手部生菌数。信工已经医疗管理方式控管，做好卫生安全标准，更连续多年获得全台工厂防疫消毒第一名，还被封为肉品界台积电。却被行政院长扣上挺美猪的帽子。信工一号深夜在脸书发声明否认，尽管隔天上午工厂态度低调，但消防人员却在下午3点多到工厂检查，他一定要害怕的，因为其实本来就是又一出的剧本。现在他发现说，整个铺天盖地是在针对他信工而来。哎，虽然屏东县政府回应只是一般例行检查，但时机点未免太过巧合，引发外界联想。因为之前皇家牛肉面也疑似遭查水表，店家不应该被沦为一个工具或者是牺牲品。日前台北牛肉面节冠军皇家传承牛肉面被前行政院发言人丁宜明指控用来牛。当下午业者召开记者会，出示未检出报告澄清，但后来就被检举设地下工厂生产调理包，引发联想被查水表。因为你对抗政府的结果，你就是被查水表啊！完全没有汲取教训，继续嚣张得意洋洋扯信工出来，当你的垫背，可以跟在野党斗嘴而已吗？他今天连神明都敢骗了。信工肉品是台湾第一家荣获日本、新加坡外销指定工厂，在口蹄疫后是第一家重回日本市场业者。根据统计，年业绩超过40亿，可以说是肉品界的台湾之光。但行政院长的说法影响商誉，也难怪资深媒体人会痛批政府为了政治操作硬拖厂商下水。记者郑仁宗、曹哲仁台北采访报道。